以后有了这个尿垫，就再也不怕你乱拉乱尿了。好不容易等到风了，却是这个猪八戒的大风。好在终于到天界了。是狗，但它没有我这只可爱。不要害怕，在我弄清哥，没人敢动你一根狗毛的。天上的星星，这到底什么美景？哥不会是那只吧？我跟你说实话，我好没意思啊！我这是造了什么孽？想把手解释，随地把手变。这姑娘给他了屁股，少主是带着他们的好主上天，想见委屈的日子一天都不能再过，是不是饿了？